上一世我在侯府日日如履薄冰，饱受折磨，这一次我绝不会再重蹈覆辙。母亲，姐姐，你们找我呀？母亲，您怎么了？谁惹您生气了？我问你，上元节那天你是不是又偷跑出去了？没有啊，我那天胃疼，早早就睡了。还敢撒谎！你是不是冒用你姐姐的名字，在外面结识了宁远侯府的世子？母亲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我就是看外面热闹，就出去了一小会儿。您千万别告诉父亲啊！父亲要是知道了，非打断我的腿不可。好，母亲。你呀你，胆子真是太大了！这要是传出去，你的名声还要不要了？你竟还敢用你姐姐的名字！姐姐，对不住。前几日我已经被父亲罚抄女则100遍了，再被罚，我的手就要累断了。姐姐，你最好了。我倒是无妨，可那宋世子却上了心，他已经找了媒婆上门来提亲了。不至于吧？我们就一起猜了几个灯谜，喝了顿酒而已啊。我原以为你们是情投意合，互许终身了呢。没有，姐姐你别乱说，我就是觉得他长得好看，人也风趣。现在知道怕了，晚了，人家侯府的聘礼说不定都在路上了。姐姐，这怎么办啊？提亲是提给你的呀。江二小姐，你可想清楚了，你愿不愿意嫁他？至不至于的，从现下开始，你该好好想想了。姐姐，你看这个好看吗？他果然来了。姐姐，你看，那便是宋世子。江小姐，多日一别，身子可还安康？还好，多谢世子挂念。那么，在下到底该如何称呼您？是江大小姐，还是江二小姐？是，我是江二，不过行走江湖，不以真名示世，世子是道上人，该懂我的意思。是，二小姐说的极是在下唐突了。原来那走马灯里藏的是苏学史的诗，我竟没看出来。二小姐冰雪聪明，只是当时未曾留意罢了。下次若有机会，在下再陪小姐去猜。夫君，我们的孩子今日在学堂得了先生夸奖。这种琐事，勿来烦我。上一世，他何曾这样待过我？我从满怀期望到心灰意冷，不过短短1、2年光景。秋水，打听清楚了，宁远侯府现在正闹着呢。为何事？还能为何事？那位宋夫人死活不同意这门亲事，我也能理解。原先给你平亲那么顺利，是因为你是家中嫡长女，又是氏族出身，门当户对。可明月她毕竟是庶女出身，宋夫人不仅是挑儿媳妇，更选一门宗妇。你妹妹也不是不好，就是不适合，对吗？唉，你也知道，家世、身份、性情，她都差了些。适合又如何？上一世我样样都适合，结果呢？讨不得夫君欢心，终究悲剧。母亲，您不必忧心，宋夫人同不同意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宋世子自己有多大的决心。宋琦，上一世你为了所谓的真爱让我痛苦半生，这一世就让我看看，为了你如今的真爱，你又能做到什么地步？我倒是没想到，宁远侯世子为了你，竟会在家绝食相逼。女儿不知。不知？若不是你胡闹，哪有今日这番波折？你可知嫁去侯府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一进门就先矮了3分。所以要高价可以，但从今往后，你必须给我把所有不着调的心思都收起来。这些都是你母亲的管家心血。从明日起，你给我老老实实的学管家看账。你记住，你代表的是我们江家的脸面，绝不能让人在背后戳脊梁骨。听明白了吗？是，女儿明白了。姐姐，
被父亲训了。姐姐，你说我真的要嫁给宋世子吗？他家里的事是不是特别多啊？我什么都不会，万一做不好怎么办？那你喜欢他吗？这是最重要的。谈不上多喜欢，他人挺有趣的，长得也好，只是我怕他母亲会不喜欢我。上一世宋夫人待我极好，她并非恶人，只是格外看重规矩和体面。宋夫人贤明远播，并非刻薄之人，你只要真心待她，她不会为难你的。只要你尊敬长辈，顺应规矩，行得正，旁人也挑不出错处。也是，我这么聪明，肯定一学就会。等我当了家，姐姐你可要常来侯府看我。那就别偷懒了，赶紧去母亲那儿多看多学。哦，知道了。明月出嫁前，我这心里总是不踏实。这姐姐还没出嫁，妹妹倒要先嫁人了，传出去岂不让人笑话？这宁远侯府也不知道在急什么，三番两次派人来催，好像生怕你妹妹跑了似的。母亲，你们别担心了，女儿不急的。妹妹能有这门好姻缘是她的福气，我们该为她高兴才是。上一世的纠葛，就让她在这一世以另一种方式了结吧。好孩子，到了侯府要孝顺公婆，与夫君和睦相处。女儿记住了。明月，我来接你了。明月，在侯府待得如何？母亲放心，这次回门就是为了告诉母亲，女儿一切安好。岳母大人放心，明月聪慧可人，母亲很喜欢她。上一世三朝回门是我一人回来的，宋琦借口有公事，并未陪我，那日的辛酸苦楚，无人可以诉说。父亲、母亲，女儿想过几日去金陵外祖家住上一段时间。怎么突然想去金陵了？姐姐要去金陵，这么远，我还想过几日请你去侯府做客呢，还有好多事儿想让姐姐帮我出出主意。侯府里的人情往来，我到现在还一头雾水。你如今是宋家夫人，何必要别人给你出主意？家里你想怎样便怎样，凡事有我。世子说的是，明月啊，以后你就是当家主母了，凡事要自己多思量，不能总依赖姐姐。知道了。他这话分明是在警告我，不要插手明月的事，更像是在隔绝我和明月。妹夫说的对，你已是侯府夫人，姐姐能帮你的有限，还是要靠你自己。难不成宋琦也想起了上一世的事？可是这又如何？他与明月的婚姻已成定局。不管怎样，去金陵的事都已是我早就计划好的，绝不能改变。夫君，求求你，外祖父受不住这牢狱之苦。我身为负责此案的官员，绝不能徇私。上一世季家落得家破人亡，这次我一定要阻止外祖父再次陷入那万劫不复的险境。为了躲我，你竟然要去金陵？妹夫说的什么话，我好像听不懂。听不懂？江秋水，你还要装到什么时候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没事的话，我先回院子了。秋水，我知道你也想起了一切，不然你怎么会那么巧地提醒媒婆，让她把提亲的名字从你换成明月？我们府里有2位小姐，你们侯府怕是弄错了吧？你我是叔嫂，你在这里拦住我，说这些风言风语，传出去丢的是你宁远侯府的脸面。我看妹夫是近日公务繁忙，累着了，都开始说胡话，生癔症了。你宋琦啊宋琦，怎么敢对我说出这样的话？难不成他以为我还会巴结他？真是天底下最自作多情的人。不过无妨，明日我便要启程了。乖孩子，路上辛苦了，快让外祖母瞧瞧，都瘦了。多年没见，我们秋水出落得越发标致了。表姐，你可算来了，再不来我都要闷死了。外祖父、外祖母，我这次来可要多住一阵子，等我住久了，您二老可别嫌我烦就行。你这个皮猴，住多久我们都高兴。
外祖父，您看，卢才子这句“前朝雄主今何在？空余断臂锁寒江”，这话明显是对先帝不敬啊！哦，胡说，这只是怀古伤今，人之常情，不至于吧？外祖父，眼下是无人在意，可若是过几年、10几年，被人翻出来大做文章呢？您是个好先生，不爱得罪人，可那位卢才子呢？李大人呢？他们树敌颇多。往小里说，这是不敬先帝；往大里说，那就是对朝廷不满。陛下若是想找个由头速招朝野，这不就是个现成的把柄吗？您的诗句是没问题，但君子不立危墙之下，日后真出了事，浑身是嘴也说不清了。您当了这么多年官，其中的厉害，不用孙女我来提醒吧？外祖父，此事并非儿戏，那诗集万万何参不得。虽说都是些文人雅致，但言语间若有不慎，被人抓住把柄，恐会连累整个季家。罢了罢了，就说我老头子最近又得了几首得意之作，想自己出本集子，推了他们便是。多谢外祖父深明大义。你这丫头，一来就搅得我书房不宁，以后不许再进来了。上一世此时，我已在侯府起早贪黑，受尽冷视，哪有这般与家人共享天伦之乐的闲暇？祖母，姐姐，看我带谁来了？姐，这位你可得认识，他哥哥娶了我二妹江明月，说起来你们可是姻亲啊。喂，宋玉，这是我大表姐江秋水，还不快见礼？在下宋玉，见过江大小姐。宋玉，上一世作为我的小叔，他始终对我心怀同情。在我被宋琦冷落无数个日夜里，宋玉曾暗中相助我许多次，虽恪守礼仪，从未过线，但那份怜惜却藏不住。这一世，我来金陵的第二个目的便是他。无论如何，我不想再辜负他了。兄弟，听闻这是金陵最有名的糕点，特意一大早去排队买的。宋兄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从不喜欢吃甜食。舅父大人，此砚台色泽罕见，正配您的文人雅誉。宋公子有心了，只是老夫一把年纪，用这么花俏的东西，怕是有些不合适啊。我的傻孩子，那宋家小子是不是对你有意思？外祖，我们是姻亲，宋玉他太客气了。客气，眼珠子都快粘在你身上拔不出来了。不过那小子一表人才，虽无爵位，但日子逍遥，倒也是个良配。轩儿，给我进来！哎，祖母何事吩咐？你去跟宋玉说，真心想求娶，就赶紧找个正经媒人来提亲。祖母放心，孙儿这就去给他传话。江秋水，你就这般执着于我，为了和我在一起，不惜嫁给我弟弟吗？他凭什么认为这些都与他有关？这种自以为是，两世都未曾变过。季轩表弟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当是提亲的来了呢，没想到是妹夫。不过妹夫对我表姐说这些混账话，是何居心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为了和你在一起，不惜嫁给我弟弟，这话但凡长了耳朵的人都听得懂吧？怎么不说话了，妹夫？难不成你对我秋水表姐有什么见不得人的想法？又不是你成亲，你这般10万火急的跑来质问，是否太过唐突了？你今日若是不把话说清楚，我少不得要去告诉大家伙，连同宁远侯一起，好好分说分说这里面的道理。表弟，莫要着急，我想妹夫应该不是这个意思。他大老远跑来，或许是替侯府来的，想问问我成亲之事有何需要帮忙的地方，是吧，妹夫？怡姐，我可以和你单独聊聊吗？那可不行，我表姐是未出阁的姑娘，即便是姻亲，孤男寡女的私下相谈，传出去像什么样子？是啊，妹夫，不合规矩。好一个不合规矩！江秋水，既然你非要如此，那日后就休要后悔。他这是何意？简直是莫名其妙。表姐，他不会是吃着碗里的看着锅里的，对你也有意思吧？
连自己弟弟的未婚妻都想抢，真够不要脸的。我看这门婚事不如作罢。表弟，你先别动气。我能不动气吗？这叫什么事儿？你嫁给宋玉以后抬头不见低头见，天天要面对这么个混账东西。宋玉如今在金陵为官，我会陪他在这里生活，短时间内不会回到京城去。这倒是个法子，可将来呢？总有要回去的一天。将来就算调回京城，兄弟也能分家。我和宋琦没有必要打照面。这个人脑子有疾，就是个疯子。明月嫁给这样的人，当真无碍吗？明月是他费尽心机求娶回家的，我只希望他能懂得何为珍惜。我们夫人听闻二公子在金陵觅得家园，心中甚是欢喜，只是到底隔得远，总有些不放心，特遣老奴前来探望。说是探望，实则是大考，看来有人已经坐不住了。听闻江大小姐是位娴静知礼的，不知平日里可看管家中账目？不敢妄谈管字，只是母亲心疼我，常让我帮着对账本，学的不过是些皮毛。姑娘的女红想必也是极好的。嬷嬷谬赞了，比起针线，秋水更爱读些书。女红一道只求衣衫蔽体，不使其破损。我总觉得女子为人夫，若能与夫君在见识上略通一二，或许更能夫妻和睦，琴瑟和鸣。宋夫人说，世子爷的书房里藏着这么一幅画，姑娘可否解释一二？嬷嬷问的这件事，秋水确实有所耳闻。我这妹夫昔日在上元灯会中误将我妹认成我，如今误会虽解，他却始终耿耿于怀。他如愿娶走妹妹后，这份执念却未消散，反而变本加厉。他私下藏我画像，时常对着妹妹提起我的名字。这些事给我和妹妹都造成了极大的困扰。我一个未出阁的女子，面对已是妹夫的侯府世子，又能如何？为了避嫌，我才不得不远走金陵，投奔外祖家。是老奴唐突了，还请江大小姐恕罪。您受的委屈，老奴定会一五一十回禀我们夫人。咱们秋水总算是觅得良缘，为娘的心也放下了。多谢母亲操劳。明月，你怎么这副样子？可是身子不适？姐姐，我过不下去了，我真的过不下去了。这些都不算什么，最让我受不了的是宋琦，是他。他待你不好。不好？何止是不好？姐姐，你知道吗？他日日夜夜都在我面前提起你。你姐姐从不穿这么艳的颜色，俗气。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，你姐姐闭着眼都比你强。轻浮无状，不及你姐姐半分端庄。姐姐，他是不是早就知道你了？我是不是从头到尾都只是你的一个影子？我不知道。二弟，你总算得偿所愿了，多谢兄长。只是有些东西终究是别人的，即便拿到手，也未必捂得热。兄长喝醉了，我的妻子，我自然会用一生去珍惜，这一点不劳兄长费心。今日之事，你别放在心上。兄长他只是一时糊涂。我明白，只是没想到他会如此不顾场合。二爷，二少夫人，不好了！何事惊慌？世子爷一大早在门口拦住了马车，说有家事要与二爷商议。兄长这是何意？今日是我与秋水回门之日，岂能耽搁？父亲昨夜受了风寒，你们此时离府，于情于理
都说不通。二爷，这是侯爷亲笔，让小的交给您。兄长，父亲的信你也看看吧。二弟，算你走运。他不会罢休的。京城已是是非之地，我们必须尽快离开。我明白，明日我便去吏部递交文书，我们尽快动身回金陵。吏部那边，金陵的差事本就是我自己求的，如今任期未满，提前回去也合情合理。你先歇着，吏部的刘大人约我商议交接事宜，我很快回来。世子深夜闯入弟媳房中，就不怕被人看见吗？看掉？谁敢说出去？你就这么迫不及待的要跟他走？我与夫君回金陵，天经地义。哼，秋水，你别忘了，上一世谁才是你的夫君？上一世的我已经死了。你以为逃到金陵就结束了？我告诉你，没那么容易。秋水，你若敢走，我保证你会后悔的。姐姐，她越发喜怒无常，常常为一点小事便大发雷霆。这日子若非为了泽儿，我真是一日也过不下去了。少夫人，京城寄来的信，指明给您的。是侯府寄来的吗？信封上写的是世子爷的名讳。一别年余，不知与二弟在金陵一切可好？小侄女想必愈发浴血可爱，为兄甚是挂念。听闻二弟处理水利一事颇为棘手，幸而得陈太守赏识，化险为夷。又闻弟妹近来常去城东那家新开的锦绣阁，想来那里的苏绣确有独到之处，只是出门在外，还需多带仆役，以防冲撞。宋玉处理公务的细节，我常去的店铺，这些私密的事情，宋琦是如何知道的一清二楚的？我保证，你会后悔的。秋水，怎么了？秋水，他这是在监视我们。他的手已经伸到金陵来了。不对，不只是监视。秋水，我在官场上遇到的难关，背后似乎总有一股莫名的力量在暗中推动。我原以为是政敌所为，如今想来，我怀疑兄长不只是在看，他还在故意给我制造麻烦。哼，好个宁远侯世子，手都伸到江南来了，欺人太甚！表姐，你放心，那些作伪证的工匠，还有在外面散播谣言的地痞，我一个个给你揪出来。多谢外祖父，多谢表弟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如今我们在暗处帮忙，我倒要看看他宋琦还能翻出什么风望。秋水，幸好有你，我从未想过，有一天我的兄长会用这种手段对付我。我们已经退无可退了，从今往后，我们必须做好准备，与他正面一战。大人，不好了，京里来了加急的朝廷公文。秋水，
今晚是大哥的接风宴，无论他说什么，你都不要理会。放心，他想看我们方寸大乱，我偏不如他的意。二弟在金陵任上颇有建树，为兄在京中亦有耳闻。只是前些日子那河堤之事闹得满城风雨，为官者当以稳重为先，切不可急于求成。多谢兄长指点，小弟自当谨记，日后必当谨言慎行。弟妹真是好福气，我这弟弟向来木讷寡言，如今竟也能在官场上应对自如了。想来是弟妹调教的好，不知私下里费了多少心力啊。宋琦，秋水，回来。不好意思，让诸位见笑了。我夫妻二人先行告退。他怎么敢？他怎么敢当着那么多人的面打我？宋玉，你就是这么管教你的好妻子的？她是我明媒正娶的妻，轮不到你来智慧。兄长，你当众羞辱她的时候，可曾想过后果？后果？我只知道她本该是我的妻子。你疯了，我疯了，我是被你们逼疯的。上一辈子她就是我的妻子，我们举案齐眉，恩爱有加。这一世若不是你横插一脚，她怎么会离我而去？荒唐！宋琦，秋水她如今是我的妻子，是你的弟媳，你清醒一点。我清醒得很。我记得她为我操持家务的贤惠，记得她对我温言软语的模样。这一切本该都是我的。宋琦，我不管你脑子里想的都是些什么肮脏事，我只告诉你，你若再敢骚扰秋水，我便要将你的混账行径禀告父亲母亲。父亲母亲他们老了，二弟，你很快就会知道，到底谁才能笑到最后。秋水，今日你打了他那一巴掌，算是彻底撕破了脸。我知道，宋琦如今是巡查使，手握天子令箭，明面上我们动他不得，但越是如此，越不能让宋琦抓到把柄。我已想好了，明日一早就向吏部递一份陈情书，将宋琦的荒唐事据实以告。纵使伤不了宋琦的根基，也要让朝廷知道，宋琦并非公允无私的钦差。宋琦如今风头正盛，直接弹劾恐怕不妥。季家在金陵经营多年，朝中也有旧识，不如由我修书一封，请外祖父帮忙，先慢慢放出风声，说宋琦行事张扬，有失体统，等流言传开，我们再寻时机。还是你想的周全。另外，明月那边，他一个人在侯府，日子怕是不好过。我明日便给明月写封信，让他多加小心。这宋琦真当江南是他的私产了？轩儿，你去查查，最近金陵官场上都有哪些人跟京里那位世子爷走得近？还有，城南水路那笔款子究竟卡在了谁的手里？爷爷放心，孙儿这就去。查到了，宋琦暗中结交了布政使司的一位参议，又收买了几名小吏，专门盯着宋玉兄的一举一动。水利款项的事，正是那位参议从中作梗。周参议，这位参议素来贪名在外，表姐，要对付这种人，其实不难。周参议前年强办民田的事，苦主还在金陵城里。王大人，周参议强占民田的事，铁证如山，还请大人主持公道。周参议如此行径，本官早有耳闻。既然苦主告状，本官自当严办。
快马加鞭，送往京城督察院左都侍侍使陈大人手中。世子，你救救下官！那帮人翻出了旧案，案子已经捅到按察使司了。按察使司既然要查，你配合便是。世子，下官可是为您办事的呀！为了你一个贪墨的参议，要本钦差自断手脚，滚！擢升为工部郎中，即日返京任职。京城的消息终究是来了，这就是陷阱。等回京就到了宋琦的地盘，处处受制于人。夫君莫急，这调令上只说即日返京，并未限定具体日期。夫人的意思是，夫君以生病为由，拖到明年春天再走。我想宋琦也无可奈何。还是夫人机敏，我这就写告病的折子。姐姐，宋琦从金陵回来后脾气愈发暴虐。谁准你进我书房的？我只是想问问夫君，为何深夜才归？姐姐，宋琦纳了一房姨娘，那女子生得妖娆，进门3日便敢顶撞我。世子夫人的架子倒大，可惜世子爷昨晚可是在我那儿歇的。男人纳妾天经地义，你做正事的要贤惠。姐姐，我今日在宋琦书房又看见了你的画像。你若能有你姐姐一半，我也不至于如此。又在为明月担心。宋琦已经疯了，明月在京城，日子太难过。放心，等我们回京，就把明月接出来住几日。这笔账，总要回京去算的。大人，京城宁远侯府来信。侯爷旧疾复发，缠绵病榻，太医说要静养，不可操心劳神。宋琦近来在朝中颇为得意，深得几位阁老赏识。玉儿，你的病若好了，便早些回京吧。父亲的身体，怕是真的大不如前了。那我们不能再拖了，我们要尽快回京，不能让父亲临走前还牵挂着我们。回京后，便要与兄长朝夕相对了。宋琦如今权势熏天，我怕。怕什么？他若安分守己，我们便敬他是兄长；他若再敢伸手，这一次我绝不会再客气。秋水，是我连累了你，若不是嫁给我，你何须面对这些？说什么胡话！夫妻本是一体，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再者说，若不是宋琦，我也不会来金陵，更不会遇见你。说起来，我还得谢谢他这位媒人呢。孩子，到了京里，若是受了委屈，就写信回来，千万别一个人扛着。外祖母放心，秋水记住了。表姐放心，金陵这边我替你们盯着，一旦有任何风吹草动，我会第一时间告诉你。多谢祖母，多谢表弟。怎么了？宋琦如今风头大盛，而且结交了大批权贵，连太子身边的贴身太监都与宋琦过从甚密。现在的宋琦有官职，有人脉，有圣剑，我们回京无异于自投罗网。越是如此，越不能退缩。夫君，只要我们能找到宋琦这些年结党营私、陷害手足的证据，就能一击致命。这些消息你是如何知道的？外祖家总能听到些风声。这些危险的事我去查，你只管做你该做的，绝不要亲自涉险。好，我听夫君的。宋琦，上一世的债，这一世我会亲手让你还回来。
二弟弟妹一路辛苦。兄长，父亲母亲都在正堂等着，请吧。回来就好，玉儿有福气，秋水是个好孩子。一路劳顿，先去歇着吧。夫君，你已经守了2宿了，去歇歇吧，这里交给我。我没事，父亲今日清醒了一会儿，我陪着才放心。既然父亲睡了，我还有公事，先行一步。二弟，你多尽心。夫君，去睡吧。黄河决口，千里沃土沦陷。朱清，谁愿担此治水重任？宋大人在金陵治水有功，微臣推举宋大人前往。臣宋玉愿往。臣弟素来勤勉，定能不辱使命。治水之事迫在眉睫，明日我们便回金陵做准备，此后你便待在金陵。好，等回了金陵，我便去外祖家调侍卫护你周全。你们是我外祖父精心培养的侍卫，此行你们的任务是死守二爷，明白吗？誓死保护二爷。高父，此去凶险，万事小心。宋玉，你一定要活着回来。为了你，我一定会回来。我不在的日子，宋琦若为难你，立刻去找外祖父，万不可硬碰硬。上一世，我也是这样送你离开。那时，我们隔着礼教，连一句提醒话都不敢说。长宁侯病重，这可能是见公公的最后一面。夫君一路辛苦。滚开！春来发几枝，庸俗敝偻，不及秋水一分。你说，我到底哪里不如宋玉？他为什么不选我？这里的一切你皆可观摩把玩，唯独雾洞那边的青玉麒麟，此物乃是我一位故人所留。去年元夜时，花市灯如昼，月上柳梢头，人约黄昏后。沧海月明珠有泪，蓝田日暖玉生烟。所谓的一见钟情，所谓的非我不娶，全都是笑话。我不过是一个可笑的赝品，一个影子罢了。我的婚姻，我的爱情，我所受的煎熬，都只不过是一份谎言。世子妃，不好了！宫里传来消息，侯爷他病重垂危，怕是不行了。姐姐要回来了。几位，此处治水方案如无异议，就这样实施吧。来这边坐一会儿吧。这些日子辛苦你了，公公和婆母都病着，你一个人撑着不容易。这1年来可是有什么烦心事？你怎么变成了这样？你还不到20岁呢。我想和离。茵茵去里屋找泽哥哥玩吧。发生什么事了？这几年他对我爱淡情迟，一见面就吵。前些日子还纳了个姨娘，这才几年，宋琦就变成这样了。我当初真不该相信他。我在他的书房里找到了你的画像，你明知他喜欢的人是你，为什么还要推我进火坑？为什么不阻止我？妹妹不要弄错了。3年前上元节偷跑出门的人是谁？招惹宋琦来家里提亲的又是谁？你当初报我的名字，
可曾想过若有差错就会毁了我的一生？当初我再三问过你，是你说他有趣，说喜欢他，一切都是你自己选的。二少夫人，世子爷让您去前厅伺候。秋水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等你很久了。即便重来一世，我得以避开宋琦，他的威烈性格依旧毁掉了明月的一生。我是不是害了他呢？他近来就是这般无理取闹，你别理会他。妹夫就这样对待我妹妹，是欺我们江家无人吗？那婆娘如何，我并不关心。你应该明白我的心意。宋琦，你当真让人恶心。哼，你果然什么都记起来了。上一世你让我过得生不如死，这辈子还要害我妹妹，你凭什么？所以你才让媒人换了名字。原来如此。重来一次，我本想好好对你，可你把名字改了过来，我想着既无缘分，便将错就错。这么说，我还应该感激你。秋水，我真的没想过，原来江明月并没有我想的那么好。这一世我才明白，你才是和我最相配之人，我们才应该是一对。之前我不说我有上一世的记忆，是因为我不会再跳一次火坑。如果你还有一丝一毫的理智，你就看看清楚我到底是谁。我是你弟弟宋玉的妻子。不是这样的，一定还能挽回的。你住口！我丈夫是宋玉，永远都不可能是你这个禽兽。宋玉，很快他就不是了。你以为我把他调去南京治水，真的是为了让他建功立业吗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对宋玉做了什么？我承认，我错了。可这一次，我不会再错了。我动用了我在吏部的所有关系，才把他送去了最凶险的决堤口。我还派了几个江湖上最好的杀手跟着他。届时山洪爆发，一个七品小官失足落水，尸骨无存，不是很正常吗？虎毒不食子，你连自己的亲弟弟都害。宋琦，你猪狗不如！别急，秋水，我都为你安排好了。等宋玉死在水灾里之后，我就去请封诰命，以检讨两房的名义，将你和婴儿一并接到我这。我爹已经不行了，他过世后，我会承袭爵位。宋玉在不在又有什么关系？反正我会照顾你。到时候你还是宁远侯夫人，婴儿还是侯府的嫡小姐，我们丫三口就像上辈子一样，再也不分开。你做梦！我告诉你，宋琦，我就是死，也绝不会让你得逞。宋玉若有三长两短，我定要你血债血偿。我知道，我就喜欢你这倔强的样子。来人，好生伺候二少夫人，在她想通之前，不许她踏出这院子半步。是。秋水，安心等我，等宋玉的死讯传来，我们就能像上辈子一样，永远在一起了。秋水，你饿了吧？这是你从前最爱吃的几样菜，我特意让厨房做的。你笑什么？我当然是笑你蠢，宋琦。你到现在还以为我对你有什么旧情吗？我们上一世是夫妻。是啊，夫妻。那你还记不记得，有一年冬日，你偶感风寒，高烧不退，病得很重。我当然记得，你守在我床边，3日3夜未曾合眼，亲自为我喂药擦身。秋水，那时我便知你心里是有我的。是吗？那我告诉你真相吧，我当时确实是3日3夜没有合眼，但是不是在照顾你，而是在等着你咽下最后一口气。我亲眼看着你在床上挣扎，发着高热，满脸通红。你知道我当时在想什么吗？我在想，你怎么还不断气？你怎么还活着？我甚至连给你埋在哪里都计划好了。这不可能！为什么不可能？我之所以最后叫大夫，也只是因为我不想落下一个克夫的名声，不想让婴儿以后被人指指点点罢了。救你，只是为了我自己。现在想来，我巴不得你那时就死在病榻上。我早就不爱你了，宋琦。你一次次冷落我，为了功名利禄牺牲家人，把我一个人关在屋里等死的时候，我对你仅存的那点情谊，就早已被你消磨殆尽了。若有机会，我甚至会亲手杀了你。既然如此，既然你如此恨我，那我就更不能让你离开了。你便是恨我，也得待在我身边，恨一辈子。脚步声很轻，不是宋琦。姐姐，明月，你怎么会来这里？
我听到了。我刚刚不放心，就悄悄跟了过来，在窗外，我全都听到了。宋琦那个畜生，他已经疯了。他不仅派人去杀宋玉，还要把你永远囚禁在这里。姐姐，你别怕，我来救你出去。我把我所有的提己钱都拿了出来，买通了看后门的王婆子。他儿子在外欠了债，急等着用钱。这时我还准备了一匹马，就在后门外的小巷里。这是出府的令牌，你快换上这身衣服，趁现在守卫换班，快走。我走了，你和泽儿怎么办？宋琦的性子，他不会放过你的。他早就没把我们当人看了。我留在这里，迟早也是死路一条。姐姐，你出去回江家班救兵，这是救宋玉的唯一机会，也是救我们所有人的唯一机会。你若安好，我和泽儿就还有一线生机。明月说的对，我不能感情用事，更不能在此耽搁。一味的软弱，换不来任何人的平安。姐姐，快，他随时都可能回来。明月，你等我，我一定会回来，带你和孩子一起走。姐姐，我等你。快走。他在这儿。走。给我搜！水儿，这是出了什么事？孩子呢？爹娘哥，宋琦疯了，他要杀宋玉，快派人去救他！快，备马，派人去宋玉宋大人治水的河堤。爹，我亲自去。这可怎么好？你妹妹还在那狼窝里，都怪娘不好，当初就不该结这门亲。秋水，宋玉，妹妹别担心，我们在官道上就遇到了宋玉，她没事。我早就发现我哥不对劲，这次治水有他的人参与，我就留了个心眼，提前做了布置。你没事，真是太好了。谁曾想他真的这么狠心。之前我做了个很长的梦，在梦里，我好像已经守护了你很久很久，这辈子我会一直守护你，再也不让你那样难过。我也会守护好你的。何人击鼓？民妇江氏，宁远侯府世子夫人，以妻首告，状告我夫宋琦丧德败行，忤逆十恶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宁远侯世子宋琦心性乖张，品行不端，残害手足，觊觎弟媳，实乃人伦丧尽。朕闻之震怒，念宁远侯病重，次子宋玉治水有功，功过相抵，罪子宋琦罪无可恕，废其世子之位，斩立决，钦此。臣宋玉领旨谢安。是明月的信，他说他带着孩子改嫁了，嫁的是上一世的那位良人。万物循环，终归其位，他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是啊，他和孩子也算有了真正的家。你在此处陪着母亲他们，我去就回。宋夫人，罪臣宋琦已在天牢，他托小的传来口信，想见您最后一面。我不会去见他，劳烦你替我带一句话给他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。